娘娘，您看，这次裱得不错吧？这么快就裱好了？干什么呢？皇上，这是您手把手教我写的字，我打算珍藏了。你是从何时起对朕有了这种感情的？其实我也说不清楚，但自从你上次离开我，我就发现我已经爱上你了，只是我自己不想相信。后来，你在城墙上面为我挡箭，我才确信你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。你这话，朕听了很是安心，只希望我们两个以后不要再生什么嫌隙。你是皇上，我是皇后，以后我会尽力做到宽容、大度，还有全心全意。我的心只能分给你一半。为什么？我们一路走来，有太多时候我都失去理智。比如说，上次我去北漠给你送解药，万一你是要真的引我过来将我拿下，或许现在我已经小命不保了。所以以后我只有保留一半的心，保持理智，才能更安心踏实地做一个皇后。我赌上了性命，才换来与你执手。若是只落得一个称职的皇后，那我太亏了。你的整个心，我都要。你说的这话不切实际，我只能踏踏实实地做皇后，因为面对一个皇上的时候，任何人都不能失去理智。难道你不明白吗？我要的不是掌管后宫的皇后，而是与我相互扶持、举案齐眉的妻子。齐少，很多事情不能感情用事，后宫不是你我二人开的，你明白吗？娘娘，娘娘，皇上要解散后宫。解散后宫？该不会是我昨天跟他说的话？走，去看看。齐少，你疯了！你为什么要做这种傻事？唯有这样做，才足以表达我对你一心一意的感情。如今的后宫，是为你我二人开的了。只要你一天是皇帝，就是我的主宰。爱的基础是平等，你是皇帝，我是皇后，我们永远不可能平等，除非现在你不做这个皇帝了。你能吗？
你吗？姐姐想死你了，快转过来让姐姐看看。杨言，是我。是你？你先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会猜杨言？难道他以前总做这样的事情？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因为我觉得只有杨言才会做出这种幼稚、荒唐的事情。幼稚，荒唐。当然，他做这样的事叫幼稚、荒唐，而你做这样的事情就是浪漫、惊喜。张鹏鹏，你过来。哇，这儿也太美了！我花了1年的时间，找人修建了这座桥，喜欢吗？喜欢，这真不错。咱们要在这儿度假多久啊？咱不回去了。不回去了？你说的话都对，你我2人的确不平等，所以你只会成为一个好的皇后，不可能成为我的妻子。只要你一天是皇帝，你就是我的主宰，而爱的基础是平等。你是皇帝，我是皇后，我们永远都不可能平等，除非你从现在开始不当这个皇帝了。你能吗？那些话不过是我几年前无心说的话，皇上你不用放在心上。5年前我也是真的无法做到你所说的。我出生于帝王之家，一生下来就肩负了不可推卸的使命，要完成先祖的遗愿，平定安邦，稳固政局。我一直以为我这辈子会成为一个名垂青史的好皇帝，可是当我遇见了你，你不会是要放下皇帝不做，要和我私奔吧？不行，不行，席胜你别闹。